整个这边眺望远处，这 view 非常不错。这儿有一段是眺望远处，这个点是最好的。Yeah, you can see the ladder from. 飞塔有一个窗，就是这一块，树上火烧的疤啊。这个野火是一个生态平衡的一个工具，你能生存下来，最后就能长成参天大树；生存不下来就被烧死。整个绕了半圈了，有点怪，就每。